你见过能不传的强力胶水吗？用铁丝网搭配骨架制作出一艘小船，在表面涂抹一层厚厚的胶水，等待其晾干后装上发动机。大叔就这样开着它来到了湖面上。令人不可思议的是，这层用胶水制作的船体竟然一点也不漏水，效果完全不亚于一艘真正的小船。这就是国外号称史上最粘的胶水，它采用了特殊粘性材料制作，本身还拥有着超强的防水性能。将胶水涂在泡在水缸里的砖头上，轻轻一压，就算用锤子敲打也无法将其分开。用来装水的木材板裂了怎么办？用胶水在表面抹一下，又能达到完全密封的效果。独特的粘稠特性使得这款胶水的应用领域非常广泛，大到桌椅板凳，小到家具零件都不在话下，而且使用场景也不受限制，无论是干燥或潮湿，甚至泡在水里也没问题。不仅如此，在这款胶水的带动下，人们还研发了更加便捷的防水胶布，漏水的水缸轻轻一拍，彻底堵死出水缝隙。哪怕面对用锯子切成两半的小船，胶布左右一缠，开到满是鲨鱼的池塘里也不用担心。从这也能看出，大叔对这胶带确实十分自信，不然稍有不慎，下面的鲨鱼可就要大饱口福了呀。